认识他因为他一直在政治圈，可能有很多认识的朋友什么，那我跟他也没有什么密集的联络，直到去年选立委的时候他才主动来就是说有很多的建议跟想法，然后认识很多很多人，可以提供很多的意见才开始有联络。那所以在这过程中才跟他比较有一些比较密切的联络，大概是这样。对，那我们也是大概可能密切联络大概半年多之后才开始就是在一起。那当然这个过程中其实我只知道说他认识很多政治界，然后很多学界啊企业界的人，但是其实对他真实的状况其实真的是非常不清楚。那到现在其实我也不知道说他家在哪里等等，所以我觉得他真的是非常的非常的非常的会就是在这方面，其实我想很多人都被他所骗了。对啊，他曾经有说过他是霍立雄的幕僚吗？而且如果这么交往一段时间，他是第一次在饭店在那一次才施暴，还是前面就他对我施暴的时候，他说他是第一次打女人，然后他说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这样，然后他说就是因为他母伤，然后又长期吃身心科的药，所以这个精神压力非常的大，然后也不知道自己怎么了，然后他就频频的道歉等等。我想很多的家暴者可能都是这样。对，我原本他想起到饭店那一次是他第一次对你施暴吗？对，是第一次。